一碗热气腾腾的拉面新鲜出炉，商家说只要5分钟内吃完就能立马免单。女人从沸腾的石锅中舀起面汤，喝了一口，随即露出了惊讶的神情，接着便一勺一勺地喝了起来。旁边的丈夫看到后都傻眼了，店主在一旁简直不敢置信，周围的客人也都投来了吃瓜的目光。不到2分钟，100度的拉面就被一扫而光。冷淡。老板一听原地气晕过去，看着儿子和丈夫的称赞，女人脸上虽露出笑容，但自己知道身体异常是源于之前的一次意外。女人名叫奈子，是个普通的家庭主妇，原本她也很怕热，每天早上6点就要起床给丈夫孩子准备便当，即便是累得满头大汗她也甘之如饴，可丈夫却完全不在意她的付出，还在言语上嫌弃奈子。不光丈夫，就连儿子也嫌弃奈子身上的汗味，每天尽心尽力地照顾家人，换来的却是他们的无视和嫌弃。奈子很是心酸，除了照顾家人外，奈子每天还会去超市上班贴补家用。这天正准备下班，负责清点冷库的同事找到奈子，请他帮忙核对一下物品数量。奈子还没来得及拒绝，同事放下清单就转身离开了。无奈之下，奈子只能来到冷库清算。刚开始挨个检查，一个不小心就把笔弄掉了。当他俯身捡笔时，冷库门口来了一个超市安保员，以为冷库没人，吆喝了几声，见无人回应，便关了灯，直接将大门关闭，还上了一把坚固大黄锁。等奈子反应过来，大门早已被锁上，急忙拍门呼救，却得不到半点回应。拿起冷库电话拨打安保室，奈何保安正在和别人说笑聊天，完全没有注意电话声。-23度的冷库，奈子只能披上纸盒防御寒冷。不甘心的他又冲去敲门呼救，可还是没人听到。绝望之下，奈子只能在角落围着锡箔袋点燃唯一的打火机，靠着微弱的火苗勉强取暖。随着体温不断流失，奈子开始意识模糊，眼前出现的是丈夫孩子的面容。奈子的生命就要结束了吗？等奈子再次醒来，已经躺在了医院的床上，丈夫和孩子也都在身边陪伴她。可就在起身扶手时，她却感觉到了身体的异常，怎么这么冷？一个不小心，女人的手按进了油锅里，可诡异的是，她并没有感觉到疼痛，手掌被烫得红肿起泡，甚至还觉得有点舒适。奈子意识到这不正常，她来到医院，医生表示这可能和上次被关冷库有关，也许是大脑自我催眠。由于之前心理上受到刺激，大脑意识还没有从其中缓和过来，还觉得自己处于冷库，所以才会很怕冷。医生说国外有实验指出，当实验者看到烧红的铁棍后被遮住双眼，然后换成普通的铁棍触碰其皮肤，实验者也会产生被灼烧的感觉。这种情况没有很好的治疗办法，只能等待大脑从惊吓中恢复过来。奈子落寞地朝家中走去，身体还是感觉越发寒冷，就连儿子的拥抱奈子也只感到刺骨无比。夏天40度的高温，大家都穿着短袖短裤还不断喊热，奈子却裹上了厚厚的羽绒服，可即便如此她依然感觉寒风瑟瑟，路人都对她投来诧异的目光。和家人来到饭店吃饭，刚出锅的100度石锅拉面，不到2分钟奈子就端起石锅吃得干干净净，嘴里还不停说冷淡。从此之后，奈子的状况不但没有好转，反而愈发严重，就连切菜也要戴着厚厚的手套，稍微碰到都感觉冰冷难耐。这怪异的行为让丈夫对她产生了嫌隙。这天奈子在超市上班时，看着加热的沸水，瑟瑟发抖的她竟然有了一个奇怪的想法。只见她慢慢伸手，女人冻得瑟瑟发抖，盯着眼前沸腾的开水，竟有想伸手的冲动。下一秒她就真的放了进去，可她不仅没有感觉到烫，反而觉得非常舒适。周围的人都看呆了，看着被煮的红肿的手，她只觉得很冷，接着又把手放回了水里。午休时，奈子冻得浑身发抖，一个同事给她倒了杯热茶，可奈子只喝了一口，热茶瞬间变成了冰块，冻得她立马推开，可洒出的明明是热茶，烫的同事直甩手。奈子见解释不清，转身逃回了家中。回到家后，奈子用被子和烤炉把自己围得严严实实，在这双重加热下，她还是冻得瑟瑟发抖，她的病情越来越严重，就连晾衣服时也要戴上手套以防冻伤。早上上学时，儿子想要和她拥抱，可刚抱住儿子，她就感觉冷到刺骨，又一把将儿子推倒在地。丈夫看到后对她大声呵斥，觉得她不正常。奈子看着一家三口的照片，难过的不行，泪水落在相框上，瞬间凝结成冰，她彻底绝望了，来到楼顶上准备结束自己的生命。就在这时，奈子看到对面发生了火灾，听到呼救声，她跑去了现场，听到里面有小孩的哭声。善良的奈子毫不犹豫地冲了进去，一个小男孩无助地坐在火海里，她一把抱住男孩，用身体挡住了燃起的火焰。ちょうどいい。奈子成功救出了男孩，
所有人都向他致敬，还为他的勇气纷纷鼓掌。这一次经历也让奈子重新找到了自己的人生价值，他决定用自己这不正常的能力来帮助更多的人。经过刻苦学习，奈子成为了一名消防员，每次出警时，丈夫和儿子都会为他鼓气加油。故事到这里本应该是个完美的结局，可镜头一转，又是冷酷闪烁的灯光。现实是残酷的，刚刚的一切其实都是奈子死前的幻想。当他被发现时，已经是满身冰霜，但脸上的微笑证明他在幻觉里很是满足。这反转结局令人深思，或许我们在平日的琐碎生活中都逐渐失去自我，可不要忘记咱们活在这世上生命的价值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这部电影叫做《了》，欢迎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